心得的，对对对对对。那你觉得我们要坐在哪边拍比较好？拍原本的位置。嗯，或嗯。那我说，我们可以每一个人在哪边？你觉得？看你们怎么安排，其实都可以。但是就是大家都到同一个位置，我比较好。对对，我也这样想。对对对，这样比较好用。哦，赞呢。反正就是讲心得，对啊对啊，没有什么差，就随便找一个空空位置就好了。可以吗？可以，很好的，哇，视野，阿斗的嘛，六，没有了。那他们讲心得是讲今天做的事情？对。他一个人，一个人来，那大。就跟他们做的心得一样。志工也不会讲，那就不要录这个。那就顶多大合照，大家一起照。那个，我觉得比较亮。就找个漂亮的背景，你要白色也可以啊。或是那边的桌子，其实我没擦，就动一下，其实就可以。反正就是你规划一个位置。好，那就然后他一个人。好，我刚刚打电话给他，因为我在想要不要。因为我确定看不到，也会讲。很像不是第一次做肥皂，大家都做得好漂亮。对啊。好，真的，谢谢。看你们。对，而且大家都没有那个一粒的，很厉害。行。多啊，拿到五条，好，那是大家就厉害啦。大家应该平常都有学什么画画什么吧？不然怎么这么厉害？